听同款的思想的，啊，你有甲阮讲，长期心肝的人会通来调剂你，慢慢伫这个时阵，阮个人用啊，单纯仰望心、顺服的心来领受你的话语，成就阮活命的理由，互阮伫日常生活中，阮所想、所行、所做，拢有你的话语的影响，有你的话语的开亮。啊！阮从即礼拜啊，阮所做啊，摆咧伫你诶面前，若是有啊得意诶，阮归因转互你；若是有失意，啊是做了无好，得罪着人诶，恳求主你来赦免阮诶软弱。啊，阮是阮诶囝儿要怎个囝？伫你诶面前，甘心祈祷、感谢、认罪悔改，拢是奉主耶稣诶名。阿门。即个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咱毋知感觉真奇怪，就是今仔日所读的即个圣经，啊，真侪拢是啊，遮个画面啊，包括是动物，包括是鱼类，包括是遮个虫爬，就是昆虫。啊，其实咧，啊，即、這个《圣经》咧，啊，读起来吼是真。很古早，啊，因为拢记载真济个即个条例。今日所读的即个尼尼基的十一章，伊是记载有关的着加密的条例，就是啊，上帝通过摩西颁布以色列，啊，哦，以色列的民族知影讲，啊，啥物物件是清气通食，啊，啥物物件是无清气通食，啊，这是犹太教。以色列人啊，因所领受的这个概念甲条例，我想到伫今仔日，我想咱教会无讲特别对你的食物讲啊，什么物件当食当食，嘛无讲啊安尼列出来讲啊，倒些物件是无清洁，啊你就当食吼。因为若列出来，恐惊吼去夜市啊，可能一半物件可能会当食。啊！伫今仔日咱所读的这个《尼尼基》呢，伊是充满着这个宗教的这个仪式，啊，也佫有这个祭司的条例，啊，佫有礼拜的条例，甲这个生活，啊，要怎样来清洁洁净，啊，的一寡，啊。但是呢，又讲到着烧祭的条例，啊，接续是祭司的条例，然后佫是平安祭。赎罪祭、赎罪祭，也佫有设立祭司有关的着食物的洁净，就是今仔咱所读的《尼尼基》的十一章。然后佫生囡仔生产的即个洁净，啊，也佫有关的着泰戈病的即个洁净。啊，比如讲一个人啊着泰戈病，啊，即个人啊，佮是伊所穿的即个衫，啊，是伊发病了后的即个洁净的即个条例。然后佫有即个生菇的洁净，哦，衫若生菇，要哪处理？啊，处理到甚物款的程度才是清气？然后呢，皮件若是生菇，要哪处理？你住的厝若是生菇，要哪处理？然后佫有讲到着查甫人衣襟的即个洁净，佫有呢，有人人月经的洁净，有赎罪日的条例，还佫有血的神圣。也佫有性的关系的条例，我当牧师念遮了后，是看大家叫要困去，啊，和咱拢啥亲像无啥关系。啊，为甚物呢？以色列人因有遮尔济的即个条例，其实哦，啊，咧表明一下，比如讲，因甲上帝有契约，哦，因甲上帝有即个约约，这些的即个直接除了限制。也有种的爱教育教的，上重要是讲将上主借着摩西颁布这个诫命甲条例，一条一条啊，一章一章来教导予以色列百姓来怎样来遵守。嘛，毋是因为这是规定，咱是讲啊，因为咱知影这个摩西是要带以色列人进入这个啊迦南地，当然教会啊，伊家己无入去这个迦南地。只不过站在这个尼波山顶，远远来眺望啊，上帝所赏赐的这个
台南地老民甲别地，啊，伊无入去。但是呢，伫即个出埃及的是摩西来带领以色列百姓出埃及。那再呢，以色列人原本是一个游牧民族，当时呢，当伊要进入到迦南地时，是佫另外一个生活的即个状态。本地是逐水草而居，倒一道水有草，啊，所以我只牛羊啊，即、這个落地的啊，起来遐安尼定居，啊，然后就一段时间啊，就住伫遐生活。总是当要进入迦南地的时阵，就改变伊的即个生活的方式，伊就开始是安尼爱做事，开始是种植种物件，当然嘛有饲只牛羊落地，但是呢，伊就固定伫一个所在。底下种植，然后饲只即个情形，所以伊的即个生活呢，对即个游牧的生活就变成做即个农牧的生活，哦，就是做事啊，做农业，啊，甲即个即个畜牧业。所以伫即个生活形态的即、這个变迁，然后呢，伊佫进入到咱台湾，不一样就已经有大人有原住民，啊，要怎样有通遮原住原地徛起的民族。要怎样有这个分别？所以呢，上帝通过摩西呢，将这因过来要进入的迄个所在，伊要怎样去生活，甚至呢规定到要怎样食物件，来予以色列百姓伫当时的这个世界，会通分别做神来归向上帝。啊，所以呢，上帝就教以色列百姓啊来这个。修这个双方来修这个契约，啊，这个契约当中的诫命甲条例，这个规定就是帮助因恢复这个选民的这个身份啊。因为当因伫埃及的时阵，因遵守的法律是埃及的法律，然后因效忠的对象是法老，总是今仔日因已经出埃及了，因要进入上帝所选所给因的迦南地。因要守的是上帝的法律，然后因效忠的对象也是耶和华上帝。所以通过这下来，要让以色列人伫迦南地会通得到真正的平安甲自由，并且会通用心来敬拜上帝。所以甲上帝有契约，而且这个契约就写伫这规定甲条例内面。过来伫未记的时代咱会感觉讲，宗教甲生活好像分袂开。实际上也是安尼，宗教就是定义生活，生活就是定义这个宗教。所以宗教在当时呢是社会的这个中心，所以生活中一切的这个规矩甲条例，拢甲宗教是有关。对当时以色列人来讲呢，祭司就是上主甲人、甲众人的这个桥梁，然后呢，这个祭司传达甲上主的这个信息，颁布条例甲规矩。维持了当时的这个社会特殊甲这个宗教生活，所以牧师会讲，伫当时宗教就是生活，生活就是宗教，啊，这是分袂清、分袂开的啦吼。生活上的一切呢，就是伫宗教的顶面，那么对伫上主的这个信仰的一种这个回应。因此呢，当因就发现我上帝的这个自我启示讲，我是上主，我带恁出埃及。要做恁的上帝，恁就要圣洁，因为我是圣洁，也是愿意呢用同款的这个圣洁的态度来回应这个信仰甲这个上主。啊，上面会叫做圣洁，就是心性甲这个洁净，就是对这个日常的这个认知开始，对这个肉身的这个改变开始。意思就是讲。对这呢来分别罪行来归向上主，对这物件吼，予人看出讲你是上帝的百姓，啊，是讲对于你这个穿衫，啊，对于这个做工作，啊，啊是讲你住的所在来分别罪行归向这个上主。过来，伫咱今仔所读的利未记的十一章呢，摩西就讲的意思就讲，恁得来分别呢，什么款的食物是清洁。甚物款的食物是无清洁，然后呢，甚物款的物件通食，甚物款的物件唔通食，啊，所以有三项吼，
第一项就是一般的这个动物，一般的动物呢，有一个原则，因为呢，比如讲沙番到底是什么款的动物，无书法无介清楚，总是伊有一个原则。你食动物呢，你要通食，唔通食，还是讲这个动物是清洁，这个动物是无清洁，有三项的分别。第一就是第一就是分别。就是分体，伊它有这个分体。第二就是拆车，就爱有分开去，袂使连做伙。第三就是翻草，翻草就是翻厝啦。翻草比如讲有讲伊只，伊即马食了了后，伫巴肚内面一段时间了，伊个讲也是个吐出来，个淡水内面薄薄。咱人袂翻草啦，无迄个人讲食了巴肚内个吐出来个薄薄啦，起码拢。生生吼，拢嘛袂连皮都唔较皮，啊，总是有诶动物咧，吼，羊啊也是咧。啊，所以即个原则，吼，即个动物，吼，牛羊伊着通食，吼，因为即有即个分地，搁拆车，搁翻草，总是第一咧，因为第一咧有分地有拆车，但是伊无翻草，啊，所以咧，犹太人无食猪肉，吼，就是安尼。过来咧，海内鱼吼，一个原则吼，因为即个海内鱼。比如讲，即个有死阁有啦，这是一个原则。我可能偌济鱼啊吼，反正可能咱嘛发袂了。就是伫犹太人伊就有一个原则，讲那是有死阁有人的。所以我咧想讲，因可能即个当归土山伊可能无咧食吼，因为迄无人。吼，也是讲鳝鱼可能嘛伊嘛无咧食，迄无人。啊，就爱阁有死啦。吼，再来即个昆虫咧，汤托，吼，买当食，吼，啊，但是伊就有即个几项，有几种的即个昆虫会当食，就是即个蝗虫，就是蝗虫，吼，这会当食，吼，佮即个蚂蚱，佮来蟋蟀，吼，即个咱台语叫做蟋蟀，吼，多搞，吼，即个150年前的。这个宣教书写这个圣经的时阵，有甲翻译叫蟋蟀，吼，迄个知影咯，原来是毒蛟啦，吼，蟋蟀，然后佫有这个蚱蜢，吼，这个有一个这个原则啊，就是讲，用四脚在扫的，迄条袂当食，都是若是有四脚，然后佫有分脚甲腿，佫会跳，这个袂当食。当然咧，伫这中间咧有真七件物件咧，我读个嘛唔知讲到底是啥物物件，总是有这个关系。伫这下时，咱看讲一般世界的民族，也是讲一般人，因感觉讲色、甲色、食色啊、性也，这是一般人。啊，咱台湾人嘛是咧，中国人嘛是咧，一般印度人，因感觉讲食物件，也是讲这个性。感情、爱情，这是安那人的本性。但是以色列人对于这个食、甲这个食、这个性呢，伊唔是安尼认为的。哦，伊无认为这是本性，伊认为这是上帝赏赐予伊。所以当伊要做这样代志的时阵，说都叫我说，讲我现在食物件刁咧，有啥物穿衫，啥有啥物款的这个月经的刁咧，佮有啥物款的这个。花的心情，就是咧讲，因为食的物件拢是上帝所收束的，所以你袂当照你家己的意思去食，还是讲去穿，还是讲去躲，你来照上帝，把你用这个启示啊，安尼遵守，啊，你才能去享受上帝收束这样物件吼。所以咧，食色在犹太人来讲，不是信，是上帝所赐。所以就要遵守呢，上帝所给启示这样概念甲条例，帮助呢，因来明白，什么是上帝所允准啊，轻易贪食是心性啊。因为呢，拄只牧师讲过啊，我是上主呢，我带恁出埃及，要做恁的上帝，恁就要圣洁，因为我是圣洁。啊，这个圣洁就是心性甲洁净，食物件呢就是心性甲这个洁净。所以通过这些食物件，通过日常的这些饮食来出发，
啊，教会呢，滋养这个信仰呢，是上根本的这个上帝啊。对食物呢，看出呢，你是不是这个上主的这个选民啊？这是上好、上直接的奉献啊。对生活中间，对食物件、穿衫还是住厝啊，来给人看见讲，哎，你和别人无同款，哦，你是上帝的这个选民，这款的这个身份。当然，戒律甲条例毋是讲啊，你出世就知影，所以呢，爱经过即个教育，经过学习啊，并且呢啊，他知影来遵守。所以上帝将即个重要的即、這个责任呢，就交代予祭司。对上核心的即个戒律就是十条戒，连连到今咱所读者感觉真繁杂的即个祭司的即个条例。一直到有关联的生活真侪只条例，也佫有制度的即个规定。以色列百姓是亲像呢，拄拄啊入学的囡仔，啊，一切拢啊对头啊开始学习，因为伊的生活的即个形态已经改变。我不伫旷野，我不伫沙漠，哦，啊，即摆要变成就是定居伫一个所在，啊，固定个徛起。然后佫面对真侪无同信仰的即个百姓，伊要怎样呢？啊，来分别做事。所以经过这些条例、啊、这些概念、这些制度、这些制度的规定，然后他们知道说什么通做，什么不通做、啊、当然呢，这些要用这些来教导这个以色列百姓，我们分辨的什么是神圣，什么是这个世俗，就是会影响到人和上帝的这个观念。那在今天我们这个自由民主的这个时代，我们怎样来看待这些条例，即系属于即个法律啊，啊，即系规定，啊是讲咧，会感觉讲，那为甚物遮麻烦啊？有就即个即个信用的即个条例，啊是讲咧信用的即个规定，安尼是毋是白卡白手啊限制着啊咱人的即个生活？其实咧啊，即、這个规定啊，无论是规矩还是条例咧，啊，咱是毋是拢该看作是啊法律啊？当作是啊，对人的这个说法，啊，是咱会当加啊，用一寡心思来看这规定条例背后是有甚物款的啊思考，啊，是讲有甚物款的这个考虑啊，是不是呢？愿意去看这条例是一份这个邀请。我想一个规定其实是邀请啊，就是邀请每一个愿意用这款方式来生活啦，然后通过自我的约束和修养。意思讲，有时阵即个要守即个规定，你着爱坚持，甲即个毅力吼。啊，然后咧，大人即个当啊，真平安，也是讲彼此真和谐，话出无同款，上帝予你特别的即个生命吼，并且伫规定条例背后找着上帝。所以即个规定条例咧，毋是讲看即个字面上的吼，啊，啥物都不通食，啥物鱼也通食，啊，啥物可能即个汤泡啊唔通食，毋是。其实是对这只规定条例有伊的目的啦，伊的目的就在伫个啦，要让每一个人真平安，也是讲真和谐，然后活出无同款的这个啊生。然后呢，这个规定条例的这个精神，就是呢啊，要让你找着上帝。所以目的真清楚，就是讲要让咱大家真和谐，所以照照规定。所以咱看起讲，唔定这个社会上有一寡法律，有一寡规定。然后呢，在咱教会内面信仰的这个团体内面，某只规定条例，啊，为什么有伊的目的，要大家平安和谐的过日子？再来，啊，这个精神，这个规定条例，总是呢，那是这个目的，在这个遵守这个规定条例的中间呢，那是无去看到这个规定条例的精神，哪里忘掉？因为这个规定条例的精神就是安那。通过你守这规定条例，要让你找到上帝。若是你遵守这规定条例，让你我都找到上帝，安尼这个规定条例就拜特地咱来关心。用守这规定条例，啊，我都让你找到上帝，安尼这不是规定条例的这个精神。啊，结论来讲，一般咱拢知影讲上帝伫倒位，所以咱牧师的地方来其实会当用这个肯定的上帝伫遐。都是摆当有这个疑问啦，上帝伫倒？
还是讲用国语来讲的就真清楚哈。上帝在那里，这是肯定句；上帝在哪里，这是疑问句。那呢，咱拢真清楚，咱伫教会路行的人，啊，咱伫教会生活的人，咱拢知影上帝伫倒位，上帝在那里，就是啊，上帝伫读圣经的中间，上帝伫你祈祷的中间，上帝嘛伫你的心内，上帝嘛伫遐治愈世的人的心中。总是呢，通过今仔日咱读的这个伊伫咧这在一起，咱就知影讲，上帝嘛伫安那伫规定甲条例的中间。即项咱可能比较会较唔知较不了。那呢，上帝在哪里？上帝到底伫倒位？总共一句，上帝就是伫你我彼此互动的日常生活中。当你咧虔诚祈祷的时阵，当你咧真热心咧读圣经的时阵，当你有敬虔的心的时阵，当你关心治愈世人的心情，然后把伫你咧遵守这信用，还是讲教会这规定条例的进行中，我相信你都有通找到上帝。咱三个人记得，听当我的主上帝，当我遵守这些的这规定甲条例的时，恳求主你来帮助我。我会通看见这个规定条例背后的精神，就是爱阮来敬拜上帝，爱阮来找着上帝。愿你来帮助你的性情运用伫阮大人的心内，互阮用虔诚顺服心来思考这个问题，也行伫阮的日常生活中，就是遵守主你予阮的诫命，特别是十条诫以及新的诫命，把阮的日常生活中会通甲。愿四周围徛起诶，即百姓分别做成来归于你。但我相信，当我咧遵守时，我就是要来得到主你的保守，互我事事亨通顺利。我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